学一下充电宝，来，好的，谢谢你。就咱这有茶叶没有？茶叶没有。茶叶没有吗？啊，好的，谢谢谢谢。祝你们生意兴隆啊！Hello， 大家好呀，我是阿坤，这是我的翠花。昨天晚上呢，我和翠花就是在这个地方露营的。现在我把所有的包都已经打包好了，把帐篷一收呢，我们就去昨天晚上那个超市去把我的充电宝一取。这些叔叔们都很热情。嗯，这个拍视频的，对。然后我就准备出发了。咱们山东的人民就是比较热情啊，反正是一到这搭帐篷的地方，总会有一群人来围观。还好我脸皮薄，不然的话要社恐了。我昨天晚上就是把充电宝放在身后这个超市里面充的，然后我现在去取一下。这是一个环镇路感拼拼新批发市场，我去取一下充电宝。你好，我取一下充电宝。来，好的，谢谢你。就咱这有茶叶没有？茶叶没有吗？啊，好的，谢谢谢谢。祝你们生意兴隆啊！这叔叔这买了个油膏，这油膏还不错啊，在西安好像一个油膏1.5一个还是2块一个来着，还是我记错了，我感觉反正我记得没这么便宜，它是1块钱两个。嗯，好吃。嗯，啊，这玩意不能吃多，就能吃两个，里面太甜了，吃多就腻了。兄弟们，看有灰鸡，哇，它飞得好低呀！秋天了，这旁边的叶子已经黄了，还挺漂亮的。涉水有传播严重危险，构成犯罪的，由司法机关根据中华被关了，能看到不？喜迎二十大，正宗羊肉罐子，看今天中午吃个这个，不想做饭，先吃块饼，山东。喝个羊汤，吃个饼。今天呢，也是沿国道沿着骑了好一段距离，之后才骑这种小路。
然后我现在的位置呢是迎着一条河骑，能看到不？我沿着这条河慢慢悠悠的骑着吧。它这个位置那边是北边，往北骑一点，然后找个桥，然后再往东骑。下面看到一个阿姨和两个叔叔在干活，也不知道他们这是在弄啥，我们下去看看吧。在盖薄膜，那里面是不是也是种了大蒜？咱们下去看一下。这上面就是种的也是大蒜，然后盖的薄膜。昨天咱们看到那些已经长出苗来的，估计就是这样盖的。啊，这是给，看下面是种的大蒜。对。它种下去多久之后要盖这个薄膜？盖了四五天。四五天就得盖薄膜。哎。哇，我看这个工具叫啥，叔叔？它是压着的。就压着的。嗯。你们专门自己做的是吧？哎。哇。智慧，嗯，哦，那边一拉，薄膜就往前走。还是不像的哦，然后这个就压好了。我就不踩进去了，劳动人民的智慧。有人见过这种的？这个一道工序就完成了啊！完成了。嗯。哎。你看在这边上班是吧？没有没有没有，就专门骑自行车啊，油子味的转的，对。哎呦，这是。看叔叔们脚上也套着塑料袋。哈哈哈。叔叔阿姨，我走了，祝你们的庄稼有个好收成。大丰收。走了。嗯，拜拜。每次去地里面看别人干活的时候，就把翠花扔到路边。其实我对它还很好的，找个树给它靠着。走了，我们接着走。永远都是这种地方走的是最美的，安静、干净、环境好。哇，又遇到一群小羊。Hello， 小羊羊们。阿姨好，你好，嗯，骑自行车烂的，看这村子旁边，这是播种机，这是一台播种机，这个是个拖拉机，好安静啊，这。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呢，是在菏泽市的。巨野县县城下面的一个村，这个村呢叫杨家屯村。这晒着的是朝天椒，这朝天椒就熟透了。然后这里还有一个，这是个看着像个牛车一样，它应该是拖拉机，全手工做的。这边晾晒玉米呢，也跟河南那边是差不多的，看，都是这种。放到屋外面，因为这边少雨嘛，所以玉米就不用放到屋里面。山东这边它这个村子里面都会有这种石牌子，这叫泰山石敢当。咱们再往前走走。不过呢，这石敢当的摆放还是很有讲究的，说的是不能摆在屋子的正中间啊，不能摆在什么吉位啊。在这种老屋里面穿着太有感觉了，你看这有个旧屋，哎，咱们看一下，它那上面写了个牌子，长驱无人居住，闲置无忧。
天了，这十一天了，咱就不进去了，再骑一骑。我觉得这个村里面骑太美了，我把这个村基本绕遍了。你看，都晒的玉米、拖拉机、玉米，就是感觉在这种地方骑行啊，比在国道上舒服的太多太多了。山东菏泽境内这边的，它的主要作物基本上就是种的都是大蒜，还有小麦。我从前天进入山东境内之后，一路上过来基本上去种乡间小道走的都是在种小麦或者大蒜。哇，我也不知道我穿到哪了，我得绕出去。这村里面，在这种村里面走，就是我也有一个缺点，有时候会有狗，呵呵，突然就从哪就冒出来了。我又跑到这庄稼地了，前面又没路了，然后对面就是国道，我绕出来了，怎么？哇，我看一下吧，不想绕出去，看还有没有路，只能往回走啊。哇，这是有个鹅产，今天我不想骑了，找个地方露营吧。今晚就在这搭个帐篷吧。看一下这块空地，这块空地是可以的。旁边这一个是个，开始以为是跑道，我以为是什么养马场啊啥的。然后刚才那两个哥在那说，是赛道，是跑狗的。我还没见过还有狗跑的赛道呢。大家好呀，看一下今天晚上吃啥。米饭的是鸡蛋炒饭，菜又是一个白菜炖，炖腊肉。因为我前面买的腊肉没吃完，白菜买了一颗白菜，5块钱的白菜吃好几天了，居然这个蛋炒饭也挺好吃。外面锅上还炖着汤，还有个汤是吧。算了吧，不拍了，吃了。